盘点5·1假期即将最堵人的20大景点，猜猜你会被堵在哪里？1. 北京故宫，2. 西安大唐不夜城，3. 杭州西湖，4. 重庆洪崖洞，5. 长沙橘子洲头，6. 上海外滩，7. 敦煌鸣沙山，8. 南京夫子庙，9. 开封清明上河园，10. 厦门鼓浪屿，11. 苏州拙政园，12. 丽江古城，13. 三亚亚龙湾，14. 青岛栈桥，15. 桂林阳朔西街，16. 北海银滩，17. 安徽黄山，18. 云南大理，19. 武汉汉江路，20. 江西武功山。